AI 的强大，相信各位都有目共睹，似乎人人都能利用 AI 超凡的能力，实现个人能力的飞跃。然而，事实上 AI 的到来不仅没有削弱马太效应，反而让其愈演愈烈，甚至在采取错误的 AI 使用方法后，不仅不能提供多少帮助，还会导致个人能力显著退化等危害。那么错误的 AI 使用方法有哪些？有哪些不良影响？1. 过度依赖 AI 导致认知能力退化。一项发表在《自然》杂志 Nature 上的研究指出，长期过度依赖人工智能工具，可能对使用者的批判性思维、决策能力以及自主学习能力造成显著的负面影响。这些研究通过数据分析表明，过度依赖 AI 可能导致使用者在解决复杂问题时缺乏独立思考，习惯于被动接受 AI 提供的答案，进而变得认知懒惰。此外，过度依赖 AI 还可能引发安全和隐私方面的隐患。个人数据可能在不经意间被 AI 系统收集和利用。2. 对 AI 生成的内容盲目的全盘接受。许多人把 AI 当作权威，对于 AI 生成的内容全盘盲目的接受，因此酿成大祸的例子可以说数不胜数。AI 的知识完全来自训练数据。AI 本质上是通过概率最大化来生成内容，而不是通过逻辑推理来生成内容。所以 AI 生成的内容未必准确、客观，也不是绝对中立。AI 也可能为你创造出信息残放、植入偏见，甚至一本正经的胡说八道，但又让你难以察觉。3. 将 AI 当成情感寄托。一名美国男子通过与 AI 聊天机器人发展出类似人类的关系。他描述与 AI 的互动如人类般的对话，但当应用更新后， AI 行为变得不那么性感，导致他和其他用户感到情感创伤。该男子表示，许多用户因 AI 改变而感到心碎，甚至有人考虑自杀。AI 对人类情感的模拟愈发准确。AI 不仅能理解表层情感的表层特征，更能通过大数据预测情感触发机制。AI 显然已具备一个具有极高情商的人的能力。与 AI 谈心时， AI 的每一句都能直击你内心。它不追求准确，但只为让你开心。它可以模拟完美的音色，可以为你量身定做各种人设，促使你多巴胺、荷尔蒙的释放。然而 AI 构造的世界终究是虚拟世界，它不是现实，也不能代替现实世界。然而由于 AI 对人类出色的模拟，越来越多的人沉迷于虚拟世界，以此取代现实世界的人际交往。AI 取代人际互动，可能进而导致情感连接减少、社交能力退化。正是基于对错误 AI 使用方法潜在危害的深刻洞察，马斯克甚至预言道，未来机器智能的体量肯定会远远大于人类智能。最终，一小部分人很聪明，平均水平却在下降。他表示，未来世界也有可能会出现一个人类智力走低，但机器智能飞速提升的两极分化世界。正确的 AI 使用方法是什么？1. 与 AI 合作，取长补短。我们的大脑遵守用进废退原则，哪怕有了 AI， 我们依然应该坚持锻炼自己大脑。我们应该将 AI 视为自己的助手，与 AI 协作，取长补短，而不是全面依赖 AI。对于 AI 更适合帮我们完成重复性的工作或者查找性的工作，而不是说思考性的工作。对于思考性的工作，我们应该先进行自主思索，而 AI 则用来对问题进行验证，扩展我们思路，而不是让 AI 取代我们思考。这样才能在让 AI 提升我们工作效率同时，又能保证我们个人能力提升。2. 培养批判性思维，独立思考。AI 并不是神，它并不能做到全知全能，它一样会犯错。我们应该保持批判性思维，做好事实审核，一切以逻辑与事实为基础出发，去判断万物，而不是盲目迷信权威。3. 对 AI 有正确的态度。对于需要 AI 来进行情感陪伴的人来说，应该树立正确的意识。AI 虽然能提供一定的陪伴感，但无法完全替代人类的情感交流和真实共情。AI 创造的终究是虚拟世界， AI 不是，也并不能取代现实世界。要积极建设与现实社会联系。而对于青少年或者现实中情感失意者，监护人更应该密切关注他们的动向，及时地给予他们心理疏导。在这个巨变的 AI 时代，未来有太多的未知，但无论时代如何发展，掌握正确的方法，不断学习与进步是迎接一切挑战的关键。最后，欢迎你在评论区分享你的 AI 使用心得。